但在如此严峻的情况下，美方一些政客不是敬畏生命、尊重科学、全力救治人民，而是仍在想方设法谋取政治私利，忙着甩锅推责、转移视线、炮制和散布抹黑攻击他国。民主不只属于美国，美国有美国的民主，中国有中国的民主。不管什么样的民主，都要回答疫情这个答卷。